开湖，开湖，开湖，没打龟了，没空军了。最近是踩狗屎，是运气这么背。来的时候没风没浪，一弄好了就开始大风大浪对着吹。又是在做台风了，搞个鸡嘛！风浪不停啊，没搞头啊！怎么最近都是这种鬼天气呀？哦，雨伞差点还被吹飞了。定胜天，你想整我，我就跟你转看到底。这只更漂亮，还有大秃头哎！谁家要是有水族箱养起来，你看看。帅，收干鱼，收干鱼，回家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玉米拉了，那个须都被我拉的差不多了，拉不出来了。晒太。